18号台风洛克10月4日08时，位于日本东京以东1700公里处，北纬38度，东经158度，中心时速50公里，风力8级，每秒16米，在过去6小时时速35公里的速度向东北移动。未来趋势，洛克应进入亚热带边界，海面温度20到24度。因为系统位于中层冷心低压引导下，在接下来的12小时内的产生交叉，风切变强而快速向东北移动。这些不利条件将继续影响，导致强度持续下降，中心时速只剩40公里，逐渐向北海移动，以及干燥的空气、温度下降的寒气入侵，使得洛克更加疲惫。于是，洛克吸了一口气，提起了精神，跨上他的玫瑰鹿，双脚用力一夹，玫瑰鹿在吆喝声中急速地向前冲，循着玫瑰香向茫茫的北海前进。北方冷冽的风不停地吹来，玫瑰香也淡了。洛克穿越了一层又一层的雾，身体更加疲惫的软趴在玫瑰鹿背上，随着玫瑰鹿的走动而起伏。洛克又闻到了玫瑰香，在冷冽的风声中，恍惚听见了玫瑰的声音。洛克，我好想再一次拥抱你，可是我已经没体力，等到你来。忽然听到一条身影从玫瑰鹿背掉下来，原来是洛克最后的体力早已用尽，也结束了玫瑰与洛克台风的一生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